好 ，Good evening。这里是一，今天下午到达美国，与乔拜登举行了会谈。这里是一在乌克兰在起身的时候，专门去访问了乌东地区，跟乌东地区的战士们、将军们在一起交谈。乌东地区的战区送给了美国。的一面，乌克兰贴满着乌克兰战士们的这个手机，叫泽连斯基送给美国，送给乔拜登。泽连斯基离开乌克兰前，访问了乌东战区，从乌东战区直接来到了美国。今天傍晚的时候，与乔拜登总统举行了。轮番的讲话，轮番的回答记者提问，在非常亲切友好平和的情况下进行了会谈，气氛是非常的和谐。跟我看来是像一家人。当然本身民主自追求民主自由就是一家人，他们的气氛是非常的和谐。乔拜登非常的关心乌克兰战区。泽连斯基讲话当中跟美国跟白宫政府汇报了乌克兰战区的情况，感谢乔拜登总统，感谢美国对乌克兰的支持。在讲话相互交换讲话，相互回答记者提问以后结束，然后泽连斯基去到了国会。由于信息中断，什么时间在国会举行会谈？什么时间在国会举行讲话？现在还没有信息，因为我的信息中断了。我看这里是一和乔拜登总统的谈话气氛来看，中国人永远都不可能有这种气氛跟西方人交流。当然中国人没有语言没有意识，不可能交流，没有交流，所以说是一个非常死板的这个过去的节奏。今天我看这个真的是一伙乔拜登总统在这个白宫这个讲话以及回答记者提问的时候，那种气氛是非常的和谐。就这个气氛而言，我为中国人感到悲哀。习近平没有一句英语，不可能跟美国任何人有一句交流。从我们在美国看来，没有语言就是残废，很简单。不管你通过什么翻译，也翻译不出自己亲自交流的气氛，永远都不可能。悲哀。这个节目主要是向朋友们报告，这里是已经到了美国，已经在白宫与乔拜登总统进行了这个交流。同时发表了记者提问，发表了讲话。下一步就是看是今天晚上还是明天，真的是一在国会的情况。OK, thank you so much. 好的。